60，搁老远的看小电瓶车往这一停，哎呦，我就怕听这话呀。不行啊，啥招都不让用了。都换的呢？整的先整的，实在不行再都换呗。这比下不来好使嘛，必须他得下来呀。好嘞，多少钱？5块。走吧。好嘞。啊，这一码就顺牵头子这往出淌油了。这加的啥油啊？这油也是有点惨呐，这油啊。